小猫快走、啊！我阿飞。 Oh, <laughs> 游龙踏雪，相仪太监。当年李相仪看到东方青种梅院中有一株异种梅树，美不胜收，欲折梅十七朵赠与四顾门女子十七人，东方青种不允。于是二人在梅院比武，你将其挑败，折梅而去。 我记得，用的就是你这招“游龙踏雪”吧？我果然没看错，你就是李相夷。少时不还君，樊尽花柔骨。李门主，别来无恙。十年未见。 你还是如此年轻英俊啊，小大美女，也真是客气了。这十年未见，我看你这个样子都见老了。当真是李相夷。你嘴可真是贱，比十年前还让人讨厌。 碧茶之毒，竟让你武功不输？区区一个碧茶之毒，又怎能困得住我相夷太监？是啊，我这十年苦练功夫，就是为了破你这相夷太监。今天，我定要杀了你！啊啊啊 今日我先不与你斗，就尊上要紧。来日，我再与你算账。<noise>